学，命运的玩笑究竟怎么解？开挂的系统就能不停歇？一板一副，我整个失恋，阵法招式和境界，谁值得考验？是我一击看下去。来不及防备，逼得我无路可退，这战该是什么鬼？你什么段位？我堂堂的天神，主宰谁怕谁？别给我机会，我要一路到神迹，人生中不是原罪，怒气都加倍，热闹我的歌要小心添加积累。艾丽师兄，我在下一集等你。啊？下一集在哪儿啊？你点击追番就知道了哟。你去石龙舟前再陪我打一场。你去石龙舟前再陪我打一场。你去石龙舟前再陪我。你去石龙舟前再陪我打一场。你去石龙舟前再陪我打一场。你去石龙舟前再陪我打一场。系统，帮我关掉闹铃。前再陪我打一场。系统，你去石龙舟前再陪我打一场。系统，你去石龙舟前再陪我打一场。你去石龙舟前再陪我打一场。你去石龙舟前再陪我打一场。叮当，我是系统精灵，负责新手引导。宿主，你准备好大杀四方了吗？发现宿主正被疯狂鄙视，建议宿主提前准备好适应做仙女的日子。嘿嘿。你去石龙舟前再陪我打一场。你去石龙舟前再陪我打一场。安陵巨人，你去石龙舟前再陪我打一场。缇娜，你去石龙舟前再陪我打一场。其实柳师姐声音挺好听的，很软萌，很温柔。啊，你说谁？柳师姐。再陪我打一场。你去石龙。对啊，我闻就能闻出女孩子们的性格味儿。柳师姐，入口辣，但回味甜。苏苏呢是酸甜清冽，小兰则是真水无香味儿。哎呀，选哪个好呢？我好烦恼，好幸福啊！哎呀，选哪个好呢？我好烦恼，好幸福啊！二哥，你干啥？录下来啊，回头给3位女孩子都放放。你选死谁手里比较幸福吧？阿哥，录音删了，求饶啊！不行，舔狗必须死。饶命！阿哥，本人心情不好，求饶无效。阿哥，我是为你考虑，这3位仙女怎么选，其实是你的烦恼。选什么选？我全懂。选什么选？我全懂。你全都要？好的，明白。我做点烤肉路上吃。啥呀？吓唬鬼面吗？1年级1班的弟子们注意了，今天开始暑期实践，1个时辰后，全班在白玉广场集合，坐飞剑去石龙舟。只去1周，只观摩不战斗，别带太多法器，别迟到，迟到不候。以上。哇，哈哈哈！我是不是还挺富啊？那是，反正您全都要。看看这些宝贝，每一件都是我豁了命才换来的，尤其这3件神器。至少奖励是任务的。
什么神器没听说？说正经的，我打算挑些礼物送给班长他们。之前下凡大伙同生共死，我得表示表示啊。哎，那可不。等等，女装，安哥，你还收藏这个？啊？什么收藏？那是阿爷阵亡的护体法衣，是书院奖励我的。安哥，你之前是不是想跟小兰当姐妹来着？哦，果然是真的。谁跟你说的？我可不能出卖他们。他们？到底什么情况？跟我具体说说，我好想知道。我这就送给柳师姐去。她送我戒指，我还没回礼呢。我的天哪，原来如此。拿回去，这衣服是我特意留给你的。啊？为啥特意留给我啊？哎，你境界低，法器比神器好用啊。那我也不能穿女装啊。你上次戴我头箍不是挺高兴的吗？怎么就不能穿这个？哎，那不一样。啊？难道你只穿我穿过的？哎呀，好变态呀！ダメダメダメ！什么呀？赢了！哎呀，总算是赢了你这女装大佬。哎，走了，欺负人。这趟去石龙州，出事就用须弥戒指护我吧。师姐，这神器这么贵重，给我不好吧？你也知道是神器啊，那你拿个法器就想回礼？衣服不穿就送给小兰吧，她在凡间出力不少。哦，那我给她送去喽。去你的吧。衣服不能收，为什么？这法衣是想给师姐的，没想到她让给了你，我拿真的不合适。何况法器价值连城，就连反虚镜都不一定有，礼物越贵越好嘛，你就收下吧。心意我领了，好不好？快回去收拾东西吧，一会儿广场上见。那送给谁呀？你要送我这个？我走错了。陈哥再见。等等。你是不是自己想穿，又不好意思说，才来找我的？我……好了，不说了，都是成哥不好。我承认以前我狭隘了，我后来认真思考，已经想通了。想穿就去穿吧，成哥永远挺你。真不是啊！哎呦，烦死了！怎么会这么误会我呢？我穿这个也太奇怪了吧！这样看，我腿还挺长啊。大白，误会。安哥别怕，我什么都没看见，不会有第三个人知道。你没看见什么？安林穿女装吗？喏，就这样。我没要穿啊，我真的要送人的。真的吗？我不信。小兰，别人都不肯要这衣服啊，你再不收，我名声就毁了。好，就这么说。那我先去广场了。过会儿见。安林，哎，苏，你也在啊？我是来找小兰的。要送女孩子礼物的话，必须情真意切。
啊，没人要才送你，这种话太失礼了。你听到了？另外，情真意切的情是友情的情还是别的情，分寸得拿捏好。啊，回见。小兰，我刚才送礼太随意了，我认真反省了。其实越熟的朋友，越要郑重才是。小兰，你是我来灵界后的第一位朋友，你信任我，处处保护我，给了我极大的帮助和支持。在凡间，你为了救我，甚至不顾自己的安危，我早就想好好感谢你了。安林，你……总之，这件衣服，请你务必收下。这衣服它会咬你是吗？不会咬我，它会腐蚀我的心智，会诱惑我。这衣服被施了诅咒吗？不是。播放完毕，不用洗。我没穿，我就试了一下。拿了吧你！既然安林这次送礼送得这么认真，那我怎么好拒绝呢？是吧？谢谢安林。我欠你一个大人情，大人情。小兰，啊，怎么了？要不你穿上试试吧？啊。安林，小兰，我好像要破镜了。嘿，啊！安林，我境界又高过你了。你御灵了。没想到我破镜的契机竟然是这件礼物，谢谢你，安林。小兰，这衣服能借我穿穿吗？啊？哎呀，管他男装女装，能升级就是神装啊！安离，你要是不想当男人了，我们就做姐妹吧，好吗？巨舰1分钟后起飞，还没来的弟子就别来了。完了，我东西还没收拾。哇，小兰，去上我宿舍，我一件装备都没带。我不是带着这件女装吗？安神怎么还不来？我们还想给他送行呢。好，出发。老师，再等等安林和小兰吧，估计是有事耽搁了。恳请老师再等片刻。是啊，老师，再等一下吧，再等等吧，老师。出发。这次去石龙洲，是为了观摩3天后2位真神在银河之上的决战。接下来我要交代注意事项。来了，安林，等等啊，我们来了！每天醒来歌颂太阳，5日3省吾身低调模样，有点困难。且慢，我想有些事情不适合太快。比如切合太人情况，
星期名额优先报名队伍这边排。有些事要喜欢才会痛快，志同道合这一数就是真爱。有些事不一定照规矩来，但下次外挂别再开，我们用心对待，总有人说开黑他一定会来。速度要飙上800迈，外套第一选择迷彩。中二的年纪就要狂起来，就当一回游戏天才。笑容决定运气好坏，但要给我算命请走开。下次带你领略城市色彩，听听凡人